好，下面欢迎收看名誉专业修脚。不是所有的专业修脚它都专业，但是名誉算一个。下面继续收看。下饭好吃啊，就咱说有的这个可以拍点啊，拍点咱说尝尝这个脚村的味道啊，因为这个东西啊市面上咱说很少有卖的，但是在名誉这儿啊，名誉可以让你们用最低廉的价格啊享受到最臭的食物。嗯，修完之后一会儿给你们看货啊，看货。主播不是帮他修脚，主播是在修这个视频，主播是主要是卖这个。50块钱一斤，欧优啊，欧优，纯绿色天然食品啊。如果说你要是说吃出来上化肥了，可以找主播来退名啊。纯天然，无公害，绿色食品，无任何添加剂啊！主播承诺无任何添加剂。好嘞，咱们再看看这块，这块有点旺毛了，到时候咱们把这个旺旺毛毛咱们给它挑出来，因为这个旺旺毛毛咱们说了谁家都有，但是说这个脚村可不是说谁家都有的啊，兄弟们。物啊，你就记住，以稀为贵，市面上这个东西越少，证明它越珍惜越珍贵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好，就是。哎，过来了。嗯。好久不见啊。全部非常棒啊，兄弟们，名誉啊，名誉。